一般社团法人在日台湾不动产协会7月27号举行明珀研究会，请到行政书事二平文龙为与会者说明明珀在日本的经营现况以及面临到税务及法律的问题。由于近年日元汇率降低，让日本观光热潮再起，再加上背包客众多，明珀成为许多在日本投资房地产的台湾投资客另一个经营方式。不过二平文龙指出，台湾人习惯的民宿说法在日本是特指在农家体验型的住宿方式，明珀是属于旅馆业中简易宿所的一种，在日本法令上还属于灰色地带。再加上日本民情对外国客出入的明珀抱怨颇多，目前日本政府正积极规划明珀法令，让经营者有规可循，以保障住客及周边住户的权益。宿泊の日数の制限を加えるようになるかというのが今議論されています。旅館業界が年間30泊までにしろよと言ってますが、今大体落ち着きそうなのが年間180日という基準がこれから出てくると思います。ということは不動産賃貸をやってて365日のうちの7割8割が稼働する計算で言ってたのが、実は180人しか止めることができないとなると、本当に賃貸がいいのか、民泊がいいのかっていうのは、また多分不動産投資の考え方も、この制度がはっきりしてくると、大きく変わってくるなというのは私、睨んでるんで、これだけはちょっと注意をしております。主讲人二平文龙表示，未来立法完成之后，经营明珀必须向主管机关提出申请。虽然不像旅馆业要经过繁复的过程跟文书才能得到许可，但是卫生跟消防必须合乎标准，事前事后的管理跟税务，加上一年只能经营180天的限制，这些都是准备经营明珀要注意的重点。协会的专务理事廖慧平表示，东京的明珀经营法条繁杂，经营者最好透过专业行政书事处理申请手续。他也提醒，比起单纯投资房地产，明珀要考量地点、客源还有管理等等。目前协会正在整理相关法条，将可以提供经营明珀的会员必要的协助。但是基本上，因为对于日本比较保守的法令，虽然在国家已经开放了一些国家的战略特区，但是在合法的这个细节上，我们仍然是很在处于摸索的状态。像刚才老师在研习会里面提到了一些，譬如说要居住多少的时间，你要做个居住的名簿，然后在申请上面你要注意什么。那我们以前旅馆跟民国的差距，那大概呢，我们透过了这个讲习会有一个概念。但是我觉得从概念化做申请呢，这个部分我们对台湾人来讲，可能是比较陌生的，要自己去申请这个许可合格的执照，我认为会有一段路。那这个时候我的做法，我会比较建议呢，我们透过专业，像今天来讲的这个专业的行政书事，能够去做一个申请，在合格之后呢，由协会来作为整理一个条文，提供给更多需要的人。我觉得这个是协会这个当下当务之急必须要做的事情。那如果你是为了要这个专门经营明珀，希望提升你的投报率而来做这项投资的话，我觉得反而更要小心，因为除了考虑这个地点是不是属于国家战略特区以外，还有你要想的是不是观光客，还有另外操作的人，我觉得这个面可能又复杂了，可能跟你喜欢跟人气不人气，这个不是唯一取决考量的因素。除了明珀研究会，一般社团法人在日台湾不动产协会目前还正在进行宅建式课程。事务局长彭刚立说，今年11月协会就将满1周年，未来希望协助更多台湾同乡解决房地产买卖、租赁的问题，也希望更多的不动产相关行业的侨胞加入协会，在事业的经营上能够共同进步。想要教育从事不动产的业者，然后人能够有专业的知识，带领台湾的投资家，在日本合法而且安心的经营民宿，在日台湾不动产协会将陆续预募集会员，希望跟日本的业者多多交流，能够增长知识，帮助台湾在日的台湾人投资或是从台湾来日本的人投资日本的不动产业。那另外还有我们11月6号会议有会员大会，希望大家能够来参加会员大会，交流一下不动产
的知识和情报。台湾新闻东京报道。最後一枚。はい、じゃあ最後一枚。はい、すいません、こちらの方でお願いします。1、2、3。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